Sup， 大家好。今天的话呢，要来跟大家分享音效。音效非常的重要，音效通常可以让你去衔接画面、渲染情绪，把情绪拉到制高点，让观众痛哭流涕。那我今天的分享呢，主要来教会大家音效到底要怎么样去练习使用它。好，那我推荐大家要先去看这位小鹿 Lawrence 他这个声音设计的这块教程，非常的有用。看完了之后，你就对声音大致上了解，然后你再过来，再去练习。首先呢，我来给大家看一个片段，尽可能的去思考这个画面中有什么声音。这个呢，是我前一阵子去霞浦旅游的时候，在街边随便拍的一个空景。请问大家听到了什么声音？如果各位没有听到的话，真的要多练习啊。首先，我先跟大家讲最基础的练习方式，就是听。声音源自于我们的生活中，你在生活的任何时候都有声音，就算连空气它都有声音，只是你有没有认真听而已。假设你今天看到一个很美的画面，你就认真看着它，同时去听它的声音，你才有办法在后期让观众身临其境，全是音效，没有技巧。我在讲什么？那我来给大家剖析一下这个画面。我们通常会去找画面中有在动的东西，给它赋予声音。摩托车的经过是一个声音，汽车进来了是一个声音，空气的声音，还有看到人嘛，可能会有讲话的声音。我们自己想象到的声音，我们就去找相对应的关键字。我来给大家看一下我找到的声音。这个呢是我找到的这个城市的这个环境音，给大家听一下。汽车进来了。它这个声音刚好有这个喇叭声，声音配上去就真的跟这个画面是一模一样，你就甚至以为是这个画面它自带的声音 ，no， 那是配的。大致上好像可以嘞，但是有点太单调了，所以我又去找了这个哇啦，就是人的那种讲话的声音。OK， 我们再把它配上去，我们听一下效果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出差别？后面又多了一层，有一群人这样讲话的声音。这里的话呢，就有一个小技巧要来跟大家分享了。首先呢，这个哇啦声呢，它的这个声音其实是非常不自然的，很难融入现场的这个环境啊。我把这个效果去掉，大家可以再听一次。有没有感觉这个哇啦声的这个声音实在是太近了，感觉就是一群人包在你旁边，不像是一个大环境。首先我会做的第一件事，通常是先降低它的音量。在 Final Cut 的效果里面，在音频全部这边有个大教堂，这个真的超好用，你只需要把它移上去，它的空间感就有了。声音突然变得有距离了，所以我们在做音效这一块，我们也要去构思它这个声音的空间。假设我这个空间非常大的话，大家听到的声音可能就是会有更多的回音。到底要怎么样去学？用耳朵听。你走到室外，你进到室内，认真听一下那个声音的变化，你就学会了。有了这个哇啦声跟这个环境声，是不是好像还少了点什么？这里有一台摩托车经过，我们再给它一点小声音，让观众再更靠近一点点，我们再听一次。它就这样骑进来的这个感觉，它原本也是不太适合这个现场的声音，我也给它做了一点效果，降低音量，大教堂，还做了一个东西，就是放慢速度。声音是可以去调整速度，尽可能去匹配你的画面的，因为我们通常在网络上找到的这个音效啊，或是声音啊，速率跟我的这个画面速率是不一样的，你可以直接调整它的速率。教大家一个快捷键 Command R， 它会跳出一个这个小东西，你点一下这个三角形，你就可以制定它的速度，你甚至可以倒转它的这个声音。整个画面中的最基础的这个声音有了，我们开始要给观众渲染情绪了。画面衔接到下一个画面，我们会需要有一个衔接的声音，通常可以用这种空气划过物体的声音。一本书，你划过你的耳朵，没有错，会有一个轰轰轰轰的声音。转场的这个声音，这个声音我们叫做 whoosh。我再来给大家听听看，加了 whoosh 之后的效果。
好，那我们现在会了把画面配上转场的声音，那我们还需要去铺垫情绪。相信大家在看连续剧的时候，他们在前面一定会跟你详细的介绍谁是谁，这个故事背景是什么，经过一连串的怎样，然后突然发生了什么事啊？好像故事拉到高潮了，好刺激啊！那拉向高潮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我们会需要一个音效 riser， 把这个情绪往上拉，让大家觉得下一秒马上要发生事情了。是不是感觉马上要讲什么事情了？我们在下一段画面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开始配一些 B-roll 啊，然后开始讲一些自己的故事啊。好，那我这边来跟大家分享几个 bonus 的 tips 快捷键，去帮助大家更快速的去调整这个音效。首先呢 ，Final Cut 有2个快捷键，一个是逗号，一个是点。那我们呢就可以透过这一个一帧一帧的去调音效，因为音效有时候真的就差那么一帧，影响你整个音效的结果。不知道大家时不时常看到一些可能视频啊，它这个音效实在是很尴尬，你觉得这个音效好假好硌哦，对，有可能就是差那1、2帧而已。那我们要如何去快速的调整这1、2帧？逗号的话，它会往左边移，按一下调1帧，按一下调2帧；按点的话呢，它会往右移1帧、1帧、1帧，就1帧的微调，非常的好用。然后再来第2个 tips 就是把你的声音分类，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音效有非常多的颜色，这样可以帮助你在调整音效或者找音效的时候可以更快速、更高效。那如果你音效全部都同样一个颜色的话，你要找很久的时间，而且甚至会错乱，导致你失误几率超高的。这个规整我是怎么规整的？你点选音效的时候，右键会有一个分配音频角色，像刚才我有说到的声音，2个环境音，所以我会设置一个环境的这个声音啊，按编辑角色、音频角色这里按上加，然后打上你要的。假设这个我设置一个转场音效，然后我就可以在 Whoosh 这边右键分配音频的转场。那这2个很明显，这个颜色就是转场音效，我是不是可以马上找到它，然后直接做调整或修改？如果我们现在有分配音效的情况，我按这个导出默认文件。设置格式仅音频，音频格式可以自己选啊，按照你们自己的需求。然后角色设置为仅音频，作为单独的文件。像声音部或是效果部那边要求我说，只要环境声音，他们要去调整环境声音。我可以把效果声音跟转场声音都删掉，我就只导出了环境声音，效率拉满。好，在最后的话呢，来给大家做一个小总结，要如何学会音效设计？打开你的耳朵，认真听，用力的听，疯狂的听，因为声音都是来自于生活，很重要啊 ，very important。好，再来第2个，我觉得比较重要，就是声音啊，它是有空间属性的存在的。大环境可能回音比较大，密闭空间可能回音就比较小。试着去尝试听一下那些环境造成的声音效果。好，再来第3个，你可以透过声音的音量调整一下速率啊、环境声啊，让它去尽可能匹配你的画面。如果画面与声音不匹配，那我建议真别放，硬要放那个声音，反而会让你的声音变得很尴尬。第4个就是我跟大家分享的 tips 快捷键，可以尽可能去运用。声音有时候就真的差那么1、2帧啊。在第5个，我觉得也是至关重要的一个东西，要把你的声音去分类。不管是你在后期导出，或是在前期导入的时候，如果你的音效都有分类的话，你也可以很快的找到你的音效。归档技巧去看有用。好了，那这个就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全部内容啦。如果这期视频有帮助到各位的话，记得帮我点赞、关注、分享一下。我们后面还会有超多的这个视频后期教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 ，peace。